每时每刻，你的身体正进行着一场大战。这场细胞与病毒起源于几十亿年前的战斗，现今仍然存在于我们每个人的体内。我们的体内存在着一个宇宙，而地球也许就是宇宙的缩影。我们身边那些不起眼的边边角角，又同样构成了一个世界。无人机的普及，让我们换了一副视角俯瞰这片朝夕相处的大地，再熟悉的景象也换了一副模样。仰望天空，如果我们不能像鸟儿一样随时随地离开地面冲上云霄，那我请你低头看看你身边隐藏的微观世界。而现在你的眼睛，你的相机就架起了这个通往微观世界的桥梁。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本期节目将带你感受一下 S21 Ultra 增强对焦，也就是这次新加入的这个在 1.5 厘米到2厘米这个距离就能够对焦的新的对焦体验模式，到底能带给我们一个怎样的世界，而我们借助这样的一个硬件，随时随地又能拍出怎样的片子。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第一阶段的拍摄和后期调色，其实我在这两个视频都已经说得非常的详细和全面，也教大家了，无论是第三方的软件还是手机自带的图片编辑器，所以说想要得到一开始的初级调色方案，通过这两个就完全可以，而且我也是用这个方法去调的。当然如果你还想接下来进一步进修的话，那个其实用到的知识还是略微有一点多，当然如果你们真的感兴趣的话，那我也可以开一节课，这个就是后话了。然后我自己个人总结一下这个模式的优点与缺点。首先增强对焦啊，这个微距确实已经可以达到我们肉眼不可见的一些细节了，拍下来之后确实是你用肉眼要趴得非常的近，而且有的时候也不一定能看清，所以说这个存在的意义是有，但是存在肯定会有缺点，那就是在暗光的情况下，其实这颗摄像头调用并不是非常的准确，在暗光的情况下或者是突然抽风一阵，它的摄像头就切换不过来，即使你打开增强对焦模式的开关，它有的时候也需要你再切换一下，或者是退出相机重新进入，或者有的时候根本就直接对不上焦。所以增强对焦这个模式可不可以有？完全可以有，而且它确实可以让我们拍出更多微观的世界以及更加细腻的东西，但是仅仅只是一个这个功能，你值不值得去掏钱去拥有，这个就因人而异了。今年呢，在新的一年里，其实我的节目想变一种方式，之前呢我做了很多的节目啊，每次大评测的时候节目都做得非常的满，
导致很多知识点都混杂在里面。很多人看完了之后问我的问题，其实我在节目里都已经讲过，但是可能就是因为时间过长，信息点较多，所以说让大家也不好去翻找。像以往那种视频做的时间又非常的长，而且消耗的精力也非常大。今年的话，我还是都要以这种体验点为主，一个体验点，一个标题，一个标题，一种节目，然后来剖析我所体验产品的特点，这样既方便你后期的寻找，而且我也可以水，我也可以增加更新的频率，而且每一个点也可以做得更细。好了，欢迎收看本期的节目，我们下一期就带来这两个 Ultra 之间该如何选择，以及整体的 S21 系列的体验过后是一种怎样的感受。欢迎收看本期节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个马路这块距离，开那个字牌，马路这块距离开那个字牌，然后这个逆光下这个表现，海鸥这个数量可能还不如人多啊。我先看，然后我现在还有这个 Note 20参战，这是一个逆光。Note 20其实明显能看出来还是有点拉风箱，然后试一下这个 Ultra 21 Ultra。